希望台股开红盘，这个新年到就可以拿到大红包，很多民众呢都会去庙宇点灯为来年祈愿。那么因应明年春节是提早到来，所以艋舺龙山寺是提早一个月，在22号礼拜天就会开放民众报名点灯。不过呢，因为龙山寺光明灯太抢手了，早在11月初就有民众开始在庙棚广场排队，到目前为止已经有上千位排队民众。一张张板凳，还有塑胶桶、牛奶罐和垃圾袋。这里可不是资源回收厂，而是龙山寺开放给民众排队报名点灯的地方。从11月初就有民众来排队，而且带着各式各样的道具来卡位。目前已经有1100多位排队民众。11月7号好像是两点左右吧，我们就睡在地上啊，坐在路边啊。拿出排好的班表，担心好不容易站到的位置被抢走，排队民众轮班留守，也有信徒身上包紧紧，全副武装，不畏寒冬也要来点灯替家人祈福。这样子不会影响到你上班啊，或做其他事情？会啊，一定会的啊。可是这个是每人只有一次嘛，而且，应该也算是精神生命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课题啊。龙山寺将在22号开放报名点灯，为了维持现场秩序，庙方今年特别规划庙旁的一块空地给民众排队。过去之前几年呢，都是很吵啊，对吧？在外面那个神杂人物很多啊，不能没有办法去挡住他们。龙山寺表示，今年共有18万盏灯，预计到未来3周都还会有名额，民众不用怕一灯难求。如此壮观的排队景象，也看到台湾民众对信仰的虔诚。UDN TV 杨仁祥、周思瑜台北报道。